妈，今天来画这个跨年妆，这个妆也适合公司年会的时候画。然后等我先快速打个底。眉毛的话，主要画出这种毛流感，就有双眼皮的褶皱线上。我们先确定一个大概的形状，然后后面再接着调整。拢的话，直接用这个眼影盘里的灰棕色。山根处直接画 C。镜头展示的话，我会下手重一点，然后你们要出门的话就可以下手轻一点就好了。鼻头的话，就修成一个方形的，眉粉连接。龙眼泡的话，就一定要带过我们这个眼窝了，然后再拿这种眼影盘的这个米白色。提亮一下我们的鼻梁，还有我们的鼻头，过渡一下中间眼角这个地方也是画个 C 字，整体的鼻子会修得很干净。你看眼角画 C， 换取眼影盘这个奶杏色，直接铺满整个眼窝，带过下至，也可以带过一下你的卧蚕，换取这个奶咖玫瑰色，加深一下睫毛根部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们的深棕色，加上我们的眼尾，就是眼尾后半段，稍微往外拉一拉，用刀锋刷，然后画卧蚕。垂直转取深棕色，就眼球的平行下方，确定这一点，然后连接它。然后这个下至跟我们的卧蚕是平行的，眼头的话也可以带过，然后再开个眼角，然后开了眼角，眼睛比较看的会有神一点。眼线我们就可以拉出一个阴影线，然后我们再拿我们的眼线笔，然后填充一下我们刚刚拉出来的阴影线。这左右眼这个对比真的很明显，看取一下这个细色，哎，就是那种香槟色的感觉，而且上手很丝滑。一般的话是在这个眼中铺开，如果你跟我一样是肿眼泡，那就是眼中跟眼角中间这个地方来平铺开，然后往两边散滑开。卧蚕这个地方也来点儿，这样提亮的话会显得整个眼妆就很干净，而且会显得我们整个脸很立体。不得不说这盘有点东西，超美闪片直接美晕我。直接实现无痛放大双眼，然后把另一只眼睛一样的手法补上，这眼睛就补上了。腮红的话还是这个奶杏色，让妆容整个色调会统一。带过我们的鼻梁，我们的鼻头、下巴、人中，灰棕色还可以用来修我们的侧影，给连接一下我们的腮红，让它过渡自然一点，显得不生硬。下颌角的话就是往上扫，然后再画一个三，会显得流畅一点。高光刷蘸起腮红色，然后直接描我们的唇形。我这个地方就是画一个 V， 然后带过去，拿一个裸色调的唇釉先铺满我们整个嘴巴，找个发型就 OK 啦。